看一次日出，这不昨天下午我们又赶紧订了一个海景套房，楼下就是大海。既然来了，就得让老人家吃好喝好，开开心心的欣赏美景，是不是？你爸跟小孩似的，天不亮就上海边等着去了。咱们先吃点早餐吧，待会儿下楼也逛逛。你还回来吃饭不？出去没完了。我老爹这5点就下楼去海边等着去了，看日出。嘿，叫俺家老爷子回来了。叫你们起，你们谁都不起，就我看着了。哎，您赶紧过来吃饭吧，这早餐都等你了。我们早餐吃点包子，喝点粥，吃点鸡蛋。这就很好。我这喝碗粥就行了。我也喝碗粥。你喝别的得有啊你。你哪那么多废话？我上外边喝点水去。就喝海水有的是。不行，你俩跟人喝干了，下回人旅游人看啥？回头人家来的人说北京来个老太太把水给喝干了。我有这么大威力。我赶紧收拾收拾，咱去外面逛逛吧。我有一心呀，我看你直升飞机在这飞半天了，我也想坐一次，怎么样？行，满总监走。早坐着。瞧这个酒店外面，远处都是游艇，这边呢还有渔船。瞧这海水有多清，连底下的这个礁石都能看得很清楚。这个酒店里头的环境还是挺好的。我们现在到这直升机的地儿了，开始买票。坐直升机的人还不少，这都跟这儿排队坐呢。拿到登机牌了，排队，一张票198。我跟爷爷还有二宝，我们3个人一块上去了啊。我跟我妈还大，我们3个在下头等着，因为我们不敢上去。轮到杰哥他们了，玩的开心点啊！随着风摇摆 ，celebrate， 漫无目的的去期待，但漫无处不在，这种自由与生俱来。我的愿望实现了。直升机呢是从起落到降落一共是50秒。现在又来到这个鹿回头风景区了，走，接着逛。我们今儿就不走了，上山了。我家里带俩老人，上山也不方便，直接买了个观光车票，直接上山顶。我们这是进到景区里边了，我们的观光车来了，开始出发了。刚才问了一下师傅，师傅说所有的景点都集中在山顶。啊，对。然后我们就是直接到山顶了，是吧，师傅？对，直达到山顶。哎，辛苦您了。啊，应该的。如果走上去的话，要1个钟头，今天有点热。我们现在到山顶了，鹿回头。我妈要跟这照个相，我们二宝自己边拍边发朋友圈，跟着。在这鹿回头上面看着山上的风景还真漂亮。这边那个地方就是我们住的那个酒店，然后这边能站得上头，能看到整个全景哈。这个除了晒点没毛病，风景太好了。这个山上还可以品尝咖啡。二宝不来一杯？他别来了，来了他晚上就别睡觉了。这几位的一个口味尝一下，这就开始要购物买了。点心，点心也很好吃。点心卖吗，小美女？点心也卖。点心是多少钱？100块钱6盒是吧？我媳妇儿只要见了商店就不带空手的。那你尝人家半天咖啡了，你不买点啊？得买吧。到这个山顶呢，就是边走边停看风景，风景还是很好看的。就是从这儿往下看，这个角度就是特别漂亮。啊，哎，这就是你山上那大菩萨。这是做扇子的那个吗？对。哎呀，又来一个聪明人。像我家这个臭小子跟这儿一直在发朋友圈拍照。刚才还跟我说有20多个给他点赞的。哎呀，你可以呀！二宝，你吃甘蔗吗？这大根甘蔗。是甘蔗吗？是啊。我看看，放的甘蔗。哦，那么粗，那么长一大甘蔗。对。哦天哪！这甘蔗快成精了。就叫它甘蔗精。我们这也太没有见识了。我爸一说这个是甘蔗，我们都以为是甘蔗，到最后一看都是竹子。到鹿回头上面真是一处一个景啊！瞧这远处，哎呀，我妈也成了一道风景线了。一路有你，路回头。风吹动窗，吹动夜声下，梦在游荡，去更远地方。